你可能不知道呢。那个可以90升啊，这个不知道，应该70-80升应该就有。老外很勤劳的，6-7点就开门了，很勤劳。你看，这人6-7点都在这卸货了。6点多。他手上了变成，你知道吧？所以说，那有很多人就这样带坏了。这是一个，还有个谁啊？还有，好像有点雪花一样。菊花，是不是？有雪花吗？没有啊。有，好像有一点。有吗？有。这不是冰吗？啊，天亮了再拍呢。嗯哼。啊，是。我看那些已经都拍过来了。嗯。哦，到夜景也好。耶，什么样子？走山就走山。走山回不去了。这么像。我们已经走到了天亮，我天哪！现在已经找了长时间了，一无所获，就一点东西都没有。啊，我觉得有点不可思议，就这么一大片丛林，连一个蘑菇都找不到啊！更何况我们有3组，然后我们3组一组都没有找到一个，所以这有点太夸张了。那行，那我继续找。一会儿我吃点东西，现在饿了，那行吧。现在把木棍拿走，要不然咱没法抓，这都是刺儿。哎呦！哦天！这很贵的。飞，从外圈搬啊，慢一点，慢慢的。飞，用脚给它去出去，对，拉出去。好。嘿嘿嘿嘿。OK。那这个也拿走。放。别，对，从外别给它拔烂了。你呀，小心！你能撑住吗？能。你这没事吧？哎呦！要你慢点啊！这可都是刺儿。是。慢点啊！好。你把这个。那我拿一个刀开始扒了。走吧。这是你，这是我。我手不来。哇塞，你看这刺儿。看这刺儿。
哇，俩大蘑菇哎！天哪，咦，哇！对的，对的，这就好了。今天我们有收获了，这就厉害了。他们吹上了吗？没呢。它根儿很大的啊，往外扒一扒。哇！哇！哇塞！哇塞，这么深这个根儿。巨大。行了，我们值了。今天可以任务完成了。不着急啊，这个姿势很累，直接干脆蹲那儿。OK。哇塞，还是他的根呢。哇，3个啊！俩大一小。飞，等会儿，忙了。扒。喂，2个一块钓哈，可以啊！再往深了还有没有？没有了，那就开始挖这个。这个应该旁边挖一点点土就掉了。大呀，这蘑菇看不见了。先把这个蘑菇拿出去。哇！天哪！啊！哇！哦！最大！里面还有吗？里面没有了。有收获了啊！我们费尽周折啊，3个大蘑菇，怎么样？想吃吧？哇塞，这绝对可以吃！我告诉你，大白蘑菇绝对营养健康啊！把土刷一刷，刷干净了。这有点黄色，没事吧？这样算可以吗？都刷刷。还有帽。我先把这里刷一下。有可能他们捡的比我们还多。有可能。不过这对我们来说已经很好了。动手啊，这蘑菇！哎呀，80块钱1公斤呢。80块钱1公斤，对，吃土了。你确定这可以吃啊？没有长虫吧？它应该是一个蘑菇，它有2个根茎，然后长两边去了，之后它就分开了，但是现在断了没事儿，正好2个独个的个体，也不错。快点，下雨了。下雨了？好，那我们赶紧。直接刷完了，我直接搁箱子里吧，要不然它又粘土了。是这个我就又粘土了，我还得重刷。是。来，包一下，你搁着，别压了啊。
这个再刷一遍，又重涂。希望这个能吃，要是能吃的话，我们就有收获了。这个里面存着有点土，刷不掉，我都洗一下。哇，好亮！不行，又粘土了。OK， 干净了，这点刷不掉。俩大蘑菇，我天呐，我兴奋了我，哇塞，真不知道一会儿他们会怎么想。如果他们都没有找到的话，我天呐，我们神了，我们天呐，哎，3个那那是。对，三个啊，这蘑菇找的真值啊！多亏了我爸眼尖啊，看见了，在那个草丛里面看见了，然后我们合心协力一起把它扒出来了。尽管那上面都是刺儿，但是我们还是做到了，这就是蘑菇的力量。梨子有啊，吃个吗？啊，梨子，不去洗里边去给它吃。